景色。为了迎接中国第一夫人彭丽媛，茱莉亚音乐学院学生特地献唱中国民谣《小河淌水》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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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没想到这让彭丽媛一时技痒，大开金嗓清唱起来，现场立刻博得满堂彩。还有结尾的地方，哒哒滴。And towards the end。哒哒滴哒。这样就更好听。原来这首歌正是彭丽媛以民族声乐家走红的招牌歌曲之一。而彭丽媛这次访问还观赏了贝多芬和莫扎特的手稿，直呼珍贵。另一方面，路媒更爆料，习近平这一次访美，哈佛大学毕业的女儿习明泽也以翻译员的身份随行，只是全程保密到家，更是母亲彭丽媛能在联合国以一口流利英文演讲的幕后功臣。This.It's my Chinese dream. 29号，习近平和彭丽媛才结束7天的美国行，英国政府就同时宣布，在英国女王的邀请下，习近平抗力将在10月20号访问英国，也让彭丽媛掀起的夫人旋风将会持续延烧英伦。三一新闻陆全民综合报道。